你好，不好意思打扰一下啊，我在这里街头摄影啊，我觉得你们两位风格很好看啊，很般配啊，可以跟你们一起拍张照片吗？在这里。对，就在对面一点。可以。可以吗？哎，你们这个是情侣装吗？是。有一点像了是吧？其实我们是今天第一次出来。就啊，第一次真的吗？眼光很好的。好，谢谢。我这里有录像啊，可以发吗？我是没有什么大意见啊，可以吗？谢谢。请问怎么称呼你们？我姓倪，小倪。倪，单人旁那个倪。人二倪。啊，你好。小倪和小周。小周啊，你们好，我叫胡志伟。很高兴认识你们，谢谢你们。不用客气，不用客气。对，我觉得你很可爱的。确实，真的很可爱。真的很可爱。好，谢谢。感谢，好，谢谢。再见。再见。